梨山生活节在梨山宾馆前的广场举行，有活泼可爱的主持人带大家一起暖身，现场还有小农市集推广当地的农特产品。3、2、1，开始！活动完筋骨，大家一起出发，体验梨山西力克步道的风景。从梨山宾馆旁边的游客中心步行在林荫之间，轻松自在的健行，一路还可以欣赏高山美景，很棒很棒，加油加油！大梨山地区气候凉爽，白天的气温大约24度左右，路况良好，很多民众专程来参加这场活动，顺便在当地旅游避暑。我们从桃园然后走金甲线，路况非常好，都没有问题。山上超凉快的，又有好吃的水蜜桃，这里有很好走的步道。梨山水蜜桃栽培的面积大约有462公顷，产期从六月下旬到八月中旬。今年水蜜桃的产量略减30%左右，但品质不减，甜度达到13度以上，肉质细致而且多汁。尤其现在刚好是水蜜桃的季节，今年的水蜜桃特别好吃，虽然量少，但是又甜又好吃。七月中旬以后，环山松茂梨山到新嘉阳的水蜜桃也将陆续采收，现在正是最好的品尝时节。民视新闻李坤喜林静农台中报道。